对于这场阅兵啊，还有眼尖的岛内媒体还发现，朱日和阅兵直播画面中是惊现所谓疑似出现台湾地区领导人办公室的建筑物。青绿的自由时报借此呢称是大陆的挑衅。蔡英文办公室发言人黄崇彦还指责大陆说，类似具有针对性的威胁挑衅不是负责任的做法，是徒增台湾人民反感，称对于大陆军队的动态，台防务部门都有严密的监控，可以保障台湾安全无虞，请民众放心。那么对此啊，有岛内的网友反而说，这不值得大惊小怪，台湾的熊三模拟影片也是以辽宁号当背景。那么中国时报的评论是颇具感慨，说为何不好好利用两岸同文同种优势，让大陆崛起成为台湾崛起的重要助力。两岸融合及统一问题终归要解决，蔡英文要正视未来两岸发展。